帝君，你也不信我吗？帝君，我不是要包庇自己的宫人，仅是一个小小的仙事，在帝君心中竟如此的重要。只要传到众仙的耳中，怕是会腹诽帝君徇私枉法。宁渊，你身为帝君，理当成为表率，吾希望你要不偏不倚，不枉不纵，给长世，给天界一个交代，切莫让吾失望。颜淡，绝无做过此事。夺害仙冠，当受天火之刑，将颜淡押入天牢。3日之后，本君亲自送往天刑台领罚。往后岁月，愿你自持修心，不染杂尘。还请帝君三思，颜淡是被冤枉的。带走。是。我们明明说好给颜淡安个小错，发出延续天宫便可，你为何言而无信？你疯了！这是玉清宫，害你亲妹妹的汉胆根须是你亲手给的，你装什么无辜？还有脸跟我谈信义？我只是担心颜淡日后会犯下大错，想以此小惩大戒一下，并不想害死他。他刚受过雷刑，又没了半颗心，若罪名成立，再上天刑台，就算不死，也要被打回原形了。我就是要让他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这些最重最轻，你都已经脱不了干系了。你们姐妹俩的情早就断了。此案已经惊动了帝尊，若不想再将自己前途、性命都搭进去的话，就给我闭嘴！为什么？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这到底是怎么了？帝君有令，1个时辰内把这些东西通通搬走，不可耽搁。你干嘛？帝君之物，
竟被你这残花败柳般的刺绣所污，怪不得帝君他一日也不愿等，急着命人将你这下贱卑鄙之人的物件全部移挪出宫。尹元君，你就这么厌恶我吗？能看一眼，便多看一眼吧。今日你踏出这道宫门，你便再也回不来了。看着如今的你，我便想起了当年的我。不过，我当年离宫是风光高盛，你，则是负罪离开。无论是被帝尊所赐的我，还是剜心救他性命的芷溪，没有哪个女仙可以永远留在偃虚天宫。帝君的心中容得下3界苍生，却没有一个女子的位置，是吗？若真如此，你为何千方百计的要赶我出宫？赶你出宫判你下狱的不是我，是他。即使他与你对弈，教你仙法又如何？你在他眼里，不过就是一个逗闷子的顽劣仙士罢了。要说，你与别人也确实不同。这么多离宫的仙子，你是走得最狼狈的一个。你给这帝君如何说你？他说，你是偃虚天宫的耻辱，已经命人将你的东西通通拿去焚元炉烧了。当你生出不该有的心思那刻起，你便该想到会有这么一天。带走。是。你受苦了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对不起，我只是想给你安个小错，让你离开偃虚天宫，远离帝君，从此不再为情所困。没想到会被嬴登利用，害你至此。我知道，我现在说什么都没用了。可是，一开始，我真的是为你好的。为我好？为了我好，为什么在嬴登诬陷我下毒之时，你没有解释？你知不知道当时你那个样子？我感觉我都已经不认识你了。是我懦弱，不敢当着帝尊和帝君的面承认自己犯的错。从小到大，我都一直认为你是这世界上我最亲的人，你会永远保护我，支持我。任何人都会背叛我，可是只有你不会背叛我。我也暗自发誓，要与你荣辱与共。可是如今发生的一切，如今我看着眼前的你，我仍然不明白，这到底是怎么了？你可以告诉我，你为什么这么做吗？从小到大，你一直觉得我很坚强，什么都不怕，对吗？那是因为你根本就不了解我，你根本就不知道这些年我有多痛苦。
从我们化成人形那天起，帝君亲口所述，我是双生莲中的弱者。从那一日起，我便比任何人都刻苦修炼，就是不想被其他人看清。《小寒经》你随便抄抄，便可领悟其中的妙用。你轻而易举得到的，却是我的毕生追求。我从未让你帮我下凡历难，你却当众求此恩典，让众人嘲笑我的无能。我好不容易坐上了副长事之位，你却抢了我的差事，成为了出没护主的功臣。所有人都可以看清我，就连你的先世朋友，竟然也在背后嘲笑我。我没有想到，这些年，你一直被双生莲强弱之说所困，我却丝毫没有察觉。我知道，你不想下凡，你想升仙阶。我想用我自己的方式，竭尽所能的去帮助你。可我从来没有站在你的角度上去想，我也从来没有问过你，让你有了如此大的心结。我以为我们可以一直这样手拉着手走下去，我以为我们永远是最好的姐妹，可我没有想到，我们竟然走到了这一步。对不起，我不是一个好妹妹，对不起。颜淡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是我对不起你。想必这心魔也伴了你100年，我再一日，你便无法释怀。也许现在，对我们最好的结果，便是再也不要相见。窒息，你好好为自己而活。你走吧，颜淡，走。走啊！帝君，颜淡虽然顽劣，但本性并不坏。我不信他会下毒。我们真的要眼睁睁看他去受火刑吗？颜淡为了想保护的人，始终不说实话。但本君不会让他蒙受不白之冤。我会找到其他的证据，证明他的清白。帝君，这是浅云宫的仙士，他是来找颜淡的。所谓何事？帝君，颜淡仙子几日前
将这沉香炉给我，让我帮他焚毁。可这香炉却被施了仙法，无论怎么烧都烧不坏。我只能将它送还给颜淡仙子，却找不到他人了。本君会将他物归原主。你们先下去吧。颜淡，你舍得将这沉香炉焚毁，定是对我失望透顶。可只有让你离开延续天宫，才能令你彻底断了情念，日后便再不会受伤。难过了。云墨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你不是跟我说过吗？遇到什么事情不要慌，急什么？颜淡不知为何被扣上了毒害长师的罪名，应元帝君把他关进了天牢，我们得赶快去救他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想尽一切办法把他救出来。云墨哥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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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为何突然要破这结界？你不知道，颜淡被关进天牢了。可是这结界与我仙灵相通，所有人都可以自由出入，唯有我却不行。不行，我一定要尽快把颜淡救出来。云墨哥哥，颜淡是你的朋友，自然也是我的朋友。我现在就去找元帅，给你破了这结界。不可，我对元帅一定不会答应你的。我也不可能丢下颜淡不管，就算粉身碎骨，我也要把他给救出来。陆明，你别担心我，我在这儿过得可好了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颜淡，你现在必须将真相如实告诉帝君，否则你会没命的。下毒一事，我绝不会相信是你做的。整个天界除了你，唯有芷心是四叶邯郸。你现在是不是为了保护他，才缄口不言的？芷心与你是骨肉至亲，他却这样对你，你不去我去，我现在就去跟帝君说个清楚。不可！若你还把我当朋友的话，你便不可以这样做。为什么？我与姐姐已经把话说开了，她有心魔苦衷，她的心魔便是我。这100年来，她一直活在我的阴影当中。可即便是这样，她还是护了我100年。尽管如此，她也不能害你啊！恩情与辜负已经相抵消了。总之，你别再去为难她了。若是姐姐能够摆脱她的心魔，我愿意离开。总之，无论别人怎么说，她都是我的姐姐。离开？你难道真的不想活了？怎么可能啊！应元君已经答应我了，说他会保住我的性命，放我去凡间逍遥自在的。
真的？真的，我都没有想到，我也算是因祸得福吧。我以前一直都在想，凡间一定很美妙，想下去看看，没想到这次便可以目睹它的风采了。既然你决定了，此次去凡间，也许再也回不来了。不如你带上余墨吧，应渊帝君太遥不可及了，所以你考虑考虑，和余墨在一起。你不是也很喜欢这个朋友吗？哎，你别乱点鸳鸯谱好不好？余墨可是我亲手喂大的小黑鱼，他叫我一声老母亲都不为过。我自己的事情我自己承担，不要牵扯到别人。总之，我去意已决，你别再劝我了。若是你不怪我任性，还把我当朋友的话，从此以后，你便替我守护应元君吧。果然有护灵丹的气味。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滴泪吞海银浪，执迷于遗忘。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生遗忘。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情字落晚香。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。帝君，小仙乃是藏法阁的小仙士，今日误入此地，并非有意叨扰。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这出戏可热闹了，应元君听完，心中的郁结也可消除一二。你在这里胡说八道什么？你，这是天善殿刚做的桂花糕，很好吃的。你知不知道什么是无妄之火？蛊毒一旦发作，便会无法自控的伤人。你放我离蜀，不仅救不了我，还会伤了你自己。荼毒3界，你还不快走！应元君，走！不走！快走！快走！不走！走啊！欲别还休，几时都不够。情根未休，烟火岸上有白首，一朝天涯熬红豆，去到人间尽修好时候，看淡再开人厮守。
狗蛋，也只有他能起得出这种名字，也只有他会这么傻的陪在我身边。菡萏花瓣，可压心魔；焚尽流色，欲火生香。应元君，莲池就在那边，里面的莲花都已经开了。应元君不用眼睛，一样可以看得见。你望着四季，我望着你的身影。原来，轻轻的岁月如星这一切都是你编织的谎言。狂澜与云霓，纷纷经过了天地。短暂的失去不许提，只剩你眼里，我该如何走向你？这场路，回忆谋少一起，我会再次想你，无论醒或不醒，空中人世换你名。记忆就像是一片海，在这过去摸着未来。过来，心摊开，以蔚蓝尽流。应元君，你看这莲花都开了。之前你不是说了吗？等你眼睛好了以后，便和我一起赏花，你不许食言。你想不想看我们花界的星星？我变给你。好。错一夜酒尽，安然尘封每个你。来啊，来！一生芥蒂，同城的惬意，印度难表的情意。相逢不惋惜，我努力。去日月轨迹，我该如何守护你？在几次，依然选择薄命。我穿没有秘密，叫人好生聆听。一战场的万事情。你怎么这么傻？竟为这般无谓的谎言，不惜焚烧自己的真身。小梦蝶残景，虽能带人入梦，却唯有感知真爱，方可破茧成蝶。那晚，燕丹进入了我的梦中，
与我共度一生的人，不是美梦所化，而是颜淡的真身。你可以在那天已黯然之怀，曾与我悲哀。但雾散开，我还是会带着秘密而来。本君已查明，你在中毒前炼制保护气灵的丹药，此药需连服3日方可见效。这毒便是你自己所下。颜淡本不应该受刑，该上天刑台的人应该是你。帝君心里只有颜淡，为何我苦苦为你守候千年，你却从来都不曾正眼看我？此乃吾案前的银烛灯，昼夜不息。应元君天庭日理万机，劳苦功高，吾就将此灯赐予你，全当吾的一番心意。想来这宫中仙气过剩，经过千年，这银烛灯的灯芯竟然修出了气灵，化为人形。应元君，他已在案前陪了你1000年，不妨带回去，带回延续天宫侍奉吧。我与帝君本就是命中注定的缘分。你当本君不知？你罔顾天条，试图利用男女私情，目的就是为了让本君点化你，
好让你从器灵变为仙灵。不是的，起初我接近帝君的确带有目的，但我动心也是真的。真的？当年本君没有送你去天行台，已经对你是莫大的宽仁了。我和颜丹都是帝君的仙士，我谨小慎微，恪尽职守，他谎话连篇，处处犯错，但帝君却只对他包容庇护，却把我赶出延续天宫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帝君永远也看不到我？因为神仙本就应该无情。你说神仙无情，若神仙无情，那帝君方才的眼泪又是从何而来？若帝君与颜淡当真生情，那情法如何掩护？帝君修为深厚，又有帝尊护佑，必然能全身而退。可颜淡，他受伤未愈，又遭此大劫，只怕会灰飞烟灭。你在威胁我？帝君，银灯只求帝君能放我一条生路。下毒之事，帝尊已有定论。若贸然翻案，帝尊必会细究。颜淡偷偷守护帝君之事，必然会暴露。帝尊对动情之事从无宽宥，若以断情线相测，只怕到时祸心可免，情法难逃。祸心之下，颜淡尚有一丝生机，总好过情法加深，不死不休。若帝君网开一面，银灯在此立誓，从此缄口不言你与颜淡生情之事，我绝不会告诉任何人。此证，本君不会销毁。若你日后再敢造次作孽的话，本君绝不会饶了你。银灯，叩谢帝君。我日后定痛改前非，绝不再犯。望你日后好自为之。应元，当年你以天条为由拒绝了我，现在我要亲眼看着你亲手送所爱之人上天行台，让他恶你、恨你，永远不知你为他所做的一切。应元君啊，这白日里你就遣人送来一堆破烂物件，这深更半夜的还亲自来老夫的玄心崖收拾屋子呀？元帅，连夜来此有一事相求，还望元帅出手相助。那日对元帅出手，的确是。时隔日久，
况且这段时间天庭也发生了太多的变故了，我早就忘了。哎，嘿嘿嘿，哎，你我能够活着从战场回来，实属不易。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，您就尽管开口。我想向元帅求一份免责天书。免责天书？你要天书干什么？莫非你犯了什么大错？我不是为了自己而求，而是为了严丹。那个古灵精怪的小鬼啊！他3日之后便要上天刑台受罚。此前已经遭遇过一次雷刑，若再受一次火刑的话，恐怕仙灵尽毁。所以恳请元帅，到时候以天书免除他的刑罚。这小仙士到底犯了什么错，竟要遭此重刑啊？个中缘由，不便言明。但严丹，他绝非作恶之人。你我比武多年，武德见人品。我深知你的为人，那原因我就不问了。这个忙我帮。元帅，不胜感激。除此之外，我还有一事相求。但说无妨。之后，我会将严丹调回玄心崖。虽然他仙力平平，但他资质不凡，还望元帅收他为徒，日后保他仙途安稳。那个小仙士虽然和你一起打过我，但是老夫就喜欢他这种肆意妄为的性子，还有他那份机智与胆量，配做我火德的徒弟。哎呀，应元君啊，老夫这么多年没见过你这么关心一个仙士啊，居然为了他还舍弃这万年钟爱的棋谱。不过你放心啊，老夫深知你对这棋谱的爱惜，老夫看完之后一定会将它完璧归赵的。不必了，所有的棋局都已经破解，从此之后，我不会再下棋了。严丹，我始终都知道，抵押相伴之人是你，剜心相救之人是你，而我心中的人亦是你。哪怕你怪我、恨我，
我也不能看你受刑罚而死。燕丹，对不起。雨墨，严丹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被禁足了吗？严丹，你怎么会被伤成这样？哦，是昭兰，是昭兰，帮我破了火德元帅的结界。趁现在没有人，我们赶快走吧。你疯了！天牢你都敢劫，你不要命了？我记得之前你对我说过，让我一直孝敬你到老。现如今你有难了，你伤成这样，我怎么可能坐视不管呢？严丹，你之前受过那么重的伤，我看到心里有多难过，你应该是知道的。在这个时候，就算有1/1000的可能，我也必须不能让你有任何的伤害。我不能走。若是我现在走了，便是负罪潜逃，便是证明那个毒真是我下的。我现在只有留在这里，才能证明我的清白，所以我不能走。可是这样，可是什么可是？你放心吧，应渊君已经答应我了，他说他会让我下到凡间，并且保住我的性命，让我顺利离开天庭的。他当真答应你了？当然，之前帝尊不是也首肯过吗？说可以让我代替姐姐下凡历难。雨墨，凡间我还没有去过呢。这样，你先替我下凡，帮我找到一个青山绿水的好地方。待我下凡之后，便去找你会合，好不好？不行，3日之后，你在天星台等我。无论怎么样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再受伤的。待你身体恢复之后，我们2个再一同下凡。就像那个戏折子当中写到的，我们做2个侠客，游历四海，普度众生，怎么样？好啊。哦，对了，严丹，蛋炒饭。你与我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便吃的是这个，没想到你都会做了。不管是第一次，还是往后的第100次也行。每一次和你吃夜宵，我都会记得。雨墨，啊，我很开心能喂到你这条肝胆相照的小黑鱼，也很开心能够跟你成为朋友。我也是。快尝尝吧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雨墨，对不起。帝君，这严旦虽为低阶仙士，可却是天庭重犯，理应严加看守。这万一有什么差池，本君亲自押送，不会有差池。时辰已到，将严旦押往天刑台，无关人等暂且退下。
真的没有下毒，别人信不信我无所谓，你可不可以信我？火刑之下，颜淡尚有一线生机，总好过刑罚加深，不死不休。事已至此，天条庄严，此法你不得不受。所以你把我所有的用武扔出了延续天宫，今日你要亲眼看着我受罚。你不止不信我，你已经厌恶我到这种地步了吗？本君心中只有法度，没有欢喜与厌恶。今日所为是依法惩戒，你到了天刑台自会明白，莫再执拗了。原来，无论茅屋相守还是天宫相伴，皆是错付。何止是你认错了我，我又何尝看清过你？倘若有一日，你的眼睛可以看到了，你是否可以认出我？我会。但不会有那日了。我不管，我就当是你答应我。若有一日你认不出我的话，我便会一脚把你踹下了吴桥。这里便是了无桥了。火刑不过是小惩大戒，并无性命之忧。可若在此纵身一跃，就会魂飞魄散，才是不知。帝君以为他们纵身一跃，是为了逃避刑罚。他们不惜一死，是因为在他们心中认为情爱无罪。颜淡，辱没天条是极刑之罪。我的罪难道还少吗？我没有下毒，却被判了下毒之罪。而如今，我生出了情念也是罪，可怜我的不舍和同情也是罪。我想问问你，到底是我颜淡罪恶滔天，还是这天条荒谬可憎？他居然生出了情念！你一个仙龄短浅的仙士，知道什么是情爱？不要在此胡言乱语。没错，我虽然是一朵小小的菡萏，可也比你这高高在上的帝君懂得什么是情爱。你曾经说过，若是有一天我动了情，你便会亲手杀了我。如今我已经动情了，你为何还不动手？帝君，此女言行狂悖，冒犯天条，实不能容。别动她！你有任何话，
等受刑之后再说。我想问你，你是堂堂的帝君，你走过3界万年，俯仰一世，在你的心里，难道没有任何人、任何事让你心动过，想让你摆脱这天条的束缚吗？燕丹，你想要的答案没有你的生命重要，你明不明白？可我现在就想知道这个答案。无论是在延续天宫，还是在地崖的茅草屋中，无论是何时、何地、何情，你有没有过片刻的动心？体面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情字落晚香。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。洗尽纤尘，我已心绪苍生，你依稀模样，再也容不下其他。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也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纸落花中。姻缘，这天星台我为你上过1次，绝不会再上第2次。沉香染明灭，灰屑散不尽。前尘空断肠，相思了无益。早知如此，宁愿邯郸之花从未开过。真是疯了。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纸落花中，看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愿潇洒不敢浓。梦中梦中有两人与共。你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
颜淡呢？颜淡呢？颜淡仙子跳了了无桥。堕无桥者，轻则仙灵破碎，仙根永断，再也成不了神仙；重则魂飞魄散，灰飞烟灭。颜淡！这到底是怎么了？帝尊得知应渊帝君也跟着跳了了无桥，大怒，亲设结界，下令从此无人可踏上一步。这都怪我。若是我早些时候发现你的异样，带你离开了，这一切都不会发生。颜淡，你放心，哪怕天涯海角、地狱深渊，我都一定会找到你。应渊君，我只是暂时为你留住些许仙力。如今你的仙灵已碎，恐怕无法重新修补。帝君方才在桥上说的已经够清楚了，为何还要跳桥救我？帝君不必做着没有必要的损耗。我知道，你不主动与我相认，是因为在保护自己的姐姐。原来你知道那个人是我。原来你还记得我们的约定，你什么都知道。为什么刚刚在桥上，你要说出那么决绝的话？如今你的仙灵已逝，仙根尽毁，恐怕无法再回天庭。我只能将你送到这里了。叶王川，所以你不是来找我的，你是来送我的。神仙不得有情，这是天界之人的宿命，任谁都无法摆脱。即便我认出了你，但天规在上，绝不可违。好，既是如此，你为何要随我跳下了无桥？你为何要舍命相救？你为什么一次次把希望摆在我面前，却要在我面前亲手摧毁它？
我这双眼睛，这半颗心，都是欠你的，我还不完。你欠我的何止这些？还有这个。小梦蝶是天界静物，本就不该存在。当初在地崖，你以沉香明烈来劝我求生。燕丹，你可知道还有另一重的禅意？有形的相体，无形的相遇，这都是它的本质。而它的本质，既是色，也是空。成形，便是缘起；化相，即为缘灭。我明白了，是我们的缘分已尽，是时候抽身了。生有生界，死有死国。死者之地，化为忘川。我是这里的民差，已葬。姑娘私入此地，魂魄受损，只有渡过夜忘川，抹去前尘，方可踏入黄泉道，离开此地，化为凡人，进入凡界。姑娘的渡川之路，此后便由我来指引。若是渡不过呢？我在这当差已有数千年，大部分人当日便可渡船而去，但也有很少一部分人无法很快忘却前尘。若当日无法渡过，便先在客栈处歇脚，翌日再行渡船。每个渡船者手里皆提有一盏明火灯，灯中承载着每个人的记忆。当你踏入忘川时，灯便会亮起；当记忆忘却之时，你手中的明火灯便会熄灭。当我跳下了无桥的那一刻起，我便已经做好了九死一生的准备。若是有一线希望能够活着，那我便要忘记你，忘记这段情，重新开始。你不敢承认的，我偏要让你记住。欠我一份情，作为补偿，我要你亲眼看着我走进夜忘川，亲眼看着我把你忘记。燕丹，对不起，原谅我方才在简身施下障眼法。只有这样，才能让你彻
彻底死心。先生，您并非渡川人，沾染燕望川煞气，与仙体无异，还望移步。待我送走的，我自会离开。踏入忘川之人，唯有忘却前尘，才能进入黄泉道。先生若一直守在这里，那位苦主怕是难以相忘。这是我唯一能为你做的了。帝孙，今日可真是热闹啊！先是天兵来报，一会儿监刑官来问话，众仙家也是纷纷上奏。你来也是为同样的事情吧？应渊违反了天规，私入叶忘川，前来领罚。你还知道领罚？大战方息，万物百废待兴。你身为帝君，理应成为3界的表率，而你呢，带头违反天条，该当何罪？应渊之罪，辜负了帝尊的厚爱。哼，行了，起来吧，起来。好了好了，幸得你及时回归，并未闹得人尽皆知。此事吾会派人处理，你去思过吧。帝尊不必为我开恩，应渊自请领罚，望帝尊成全。参见帝尊，帝君。宁渊君，你如此高的法力，何人能把你伤成这样？元帅不必担心，我已无大碍。哦，没事就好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？本帅早早的就来天刑台等候，为何迟迟不见有人前来受刑啊？元帅久等了，受刑人已经到了。嗯。应渊，你选择轻罚可知后果。大战方止，九重天仙脉凋零，只剩你一位帝君了。帝尊放心，应渊已从战场上偷生，便不会自强寻死。但我既犯下此罪，何该受之？我会自量先例，留下残命，为天界尽责。请帝尊降罚。帝尊，昔年我在帝君座下侍奉，亲眼所见，帝君奉公克己，万年如一日，
此番帝君绝非故意忤逆天规，请帝尊宽恕。帝尊，应渊君也不是犯了什么天大的罪责，更何况昨日我已答应他将免责天书赠予他。帝尊，此事就此休止吧。元帅不必为我求情，是我犯了错，有负帝尊教养之恩，亏称同僚众先知厚望，更是辜负了他。不知侵伐于万心，哪个更痛？帝尊，帝君如今这般，皆因那个严旦，求帝尊消去帝君对那个仙士的记忆，根源尽灭，便无犯戒之说，亦无需再罚。帝尊，望您体恤帝君向天界尽忠万年，莫要让他再受此折磨。吾已取出你部分仙意，待其散尽，你便会忘记此女，之后刑罚自会解除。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滴泪吞海银浪，执迷于遗忘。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身旁，回过头为我生遗忘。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青紫落晚香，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，洗尽纤尘人流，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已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萧瑟不敢浓，梦中有两人与共。与君别后，一生我下这一程，山海无路万心中，欲别还休几时冬。
你居然将此女的记忆锁进了仙灵之中，为何如此执迷不悟？帝尊，我不愿意忘记她。今日之后，我会摒除杂念，一心守护三界生灵。就让我任性这一回吧。孤寂蓬莱劝人间客，是一种好吧，既然你如此执拗，吾便成全于你。望今日之后，要记住帝君之责，万事以三界为重。伫立的悲喜，梦蝶梦秋水，万劫终不会再流到掌间来。恭送帝尊，本帅定在此好好践行，请帝尊放心。给我把苦那一位，都应战于苍生同悲。3000浊浪摧，心不染成灰，身甘云干碎。我看不破一句天规，造红尘不须百转千回。浮花开，望年岁，空有人猎无一归。千江有水千江醉，为轻狂为恩与奉陪。如此重的刑罚，换旁的神仙早已魂飞魄散。应元君怎么和严旦那丫头一样的倔呀？赶紧把她扶回宫中，让她休息吧。是。可错过，可扬回，放左右情人的悲。去吧。明差，叶忘川和对岸究竟有多远？心有执念，则无边无际；放下了，却也不过一步之遥。我已经走了10万步，每一步我都告诉我自己马上就要忘记了。可是到现在，我始终都没能忘记。自我当差以来，见过忘记前尘最久之人，不过短短7日。苦主可先在客栈住下，多试几日，便可度过。我真的能度过吗？这身旧衣该如何处置？都损坏了，不如送去焚元炉烧了吧。去吧。是。要不请为天一来看看？帝君的伤势刑罚，怕是不好让人看见。那该如何？帝君仙力四散，难道我们要坐视不管吗？帝尊。
你们这几日好生看护帝君，暴寒之后切莫沾染炎火之气，否则精气错纵，轻则昏睡100年，重则零碎命运，凶险万分，务必当心。是，多谢帝尊出手相救。吾来过之事，不必告诉帝君了。参见帝君。你是不是烧错东西了？没有啊，里面都是破损之物。帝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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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帝君呢？帝君跳进焚元炉里了。帝君，不可以沾染炎火。帝君，不可。焚元炉的火是不可熄灭的。帝君，帝君，帝君，帝君。帝君，帝君，帝君，精气溃空，元灵聚散。帝君，您方才好不容易才恢复一些仙力，这如今，帝君，跟我们回宫吧。我去请天医。不必，我现在遭受的，那是我自己该还的。延续天宫，天界人心向往。于我而言，那不过是牢笼一座。我活了这万千年，从未有过这么开心的回忆。从今日起，我自请离宫。再不是亲离帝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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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帝君。
以往总是你点灯相守，如今换我守你。应元君，你之前答应我的，等你眼睛好了以后，便跟我一起赏花，不许食言啊！你不敢承认的，可我偏要让你记住，你欠了我一份情。我要让你亲眼看着我走进夜王川，亲眼看着我把你忘掉。此时此刻，你已经彻底将我忘了吧？哼！颜淡，别走，颜淡！我欠你，还不清。疯了吗？你想暴露九旗的身份？你看，那灯还亮着，应渊一定在此。颜淡为他剜心跳桥，命悬一线，他却独居于此，清闲自在，如此寡情寡义之人，你要如何忍他？并非如此。颜淡在上天刑台之前，帝君为他找来了免责天书，帝君他从未想过要伤害颜淡。如此高高在上的帝君，随便他赏些什么，我们便要感恩戴德吗？别忘了，是他逼颜淡上了天刑台。帝君若真是个虚伪小人，又怎会违反天条，跳桥去找颜淡？你看看你手腕印记，生死场九死一生，就凭颜淡的仙法，怎会无事？一定是帝君救下了颜淡。你看，这水里的是莲种，是帝君在为颜淡种莲。这痛分为许多种，你以为相隔两界，力不能及是痛，他移情复恨，再不能还，难道就不是痛？他与你并无分别，收手吧。颜淡既被帝君所救，现在应该已经过了妖王川，去了凡界。如今我们最重要的是赶紧想办法下界去寻找颜淡，并非在此惹祸上身，被困在玄心崖。若不是他负了颜淡，颜淡又何须如此呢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我现在便去找下界之法，我必要救他。玄心崖，北冥老头赠。偃虚天宫，小人帝君赠。爱的礼物，最疼我的姐姐赠。为姐姐进仙阶刘备。
颜淡也想保护芷溪。芷溪，别怕，有我呢。芷溪不怕，因为芷溪要永远保护颜淡。颜淡，姐姐错了，你回来好不好？西女芷溪，愿帮妹颜淡，无论身处何处，皆能平安顺遂，逢凶化吉。特奉上上神仙礼，愿神庙成全。好一场虚情假意、惺惺作态的姐妹情啊！你那个卑贱的妹妹勾引帝君，神魂俱灭是她咎由自取，你替她祈愿，莫不是玷污了这神庙？神庙圣洁，长师身处于此，却这般怨毒，口出恶言，就不怕造下口业，恶报得偿吗？谁给你的胆子顶撞我？我告诉你，就算你晋升仙界，也仍未低于我；就算我将你的妹妹挫骨扬灰，你仍得听从我的指令，一辈子替仇敌干活，永不翻身。竟还敢偷盗仙力！不要！记住了，你要是再口无遮拦，你的下场就犹如此平。都说四叶汉淡为上古遗族，慧智高洁，如今看来，却是姐姐心机深厚，妹妹痴蛮无知，真是丢尽了我天界的颜面。颜淡，过往种种，是我错了。我不该听信奸人挑拨，不该将我的无能归咎于你。你放心，姐姐这一次一定为你报仇。芷溪去求了仙籍官，破例拿到了叶忘川渡川者名册。芷溪性情怯懦，却如此看重仙阶，竟敢行贿赂之事。她是救妹心切，失了章法，不知仙籍官素来与您交好，会将此事抖落出来，向仙官行贿，乃重罪。长氏想如何罚他？若此番出手惩戒，难保他日后不会另谋他法救人。我听闻帝君亦是日日查看叶忘川名册，想知道颜淡的近况。既然他们都这般在乎那低贱仙士，我便送他们一个好消息。你让仙籍官准备一本假名册，写明颜淡已然渡川，平安去往凡界。是。待颜淡南渡忘川，灰飞烟灭之时，我倒要看看他们是何表情。
这不是你该来之地。出去。帝君又是处理天物，彻夜未眠吗？您还有伤在身，这样辛劳会让伤势加重的。我来是有事情要告知帝君。颜丹已经成功渡川了。自颜丹跳桥后，我便托仙籍官让我可时刻查看叶望川名录。今日我在渡川者名册上找到了颜丹的名字。王后，他应当与我再无关系了。我亦不该记怀于心，再生妄念。我只是想尽力弥补我犯下的过错，所以才带来此册前来宽慰帝君。颜丹既已成功渡川，还请帝君莫要再忧心，暂放天物，调理仙体，这也是颜丹所希望的。战后魔族无主，三界混乱，苍生不宁，须得尽快整改。帝君不过是想借此来麻痹自己，难道疲累伤重就能缓解失爱之痛了吗？够了，我自有身负之责，与他人无关。你可以走了。既已相忘，唯愿清安。请出示帝尊文牒。帝尊文牒，此乃下界天门，若无帝尊诏令文牒，任何人不得通过。请验身。小姐知道竟会显出真身，究其身份若暴露，必会引来祸事，只怕更难离开去找颜丹。看来我要另寻他法了。颜丹，我到底如何才能进入凡界？你在凡界可还好？
禁足裁剪，云墨哥哥便昼夜不停地寻找下界之法，定是没有好好吃饭。云墨哥哥，云墨哥哥，云墨哥哥！云墨哥哥，你疯了吗？九旗割脚，犹如断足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啊？文殿一怔，九旗龙角，坚不可摧，可破万物。我便割下此角，强行划破天血，便可去凡间。龙角化人，用后则散。剜角之人，灵力尽散而亡，此乃同归于尽之举，未到绝处，不可善用。云墨哥哥，你这是拿命去赌啊！无妨，我定要去找他。你现在伤得太重，若强行破戒，只怕人还没到凡界就已经死了，如何能找到颜淡？赵兰，赵兰，你帮我去破戒好不好？我不，云墨哥哥，云墨哥哥，云墨哥哥，我定会找到恢复灵力的办法。灵力尽失，化为原形，唯有九转金丹可救。可这是帝尊爱物，是他征伐多年，才从一古兽那里得来，天地间唯此一例。我人微言轻，定求不来，所以，我决定今晚去玉清宫，试着偷一偷。若我不幸被抓，被发死刑，一定要帮我把焦珠镜带回北海，这是我唯一的义务。莫要以卵击石，我还有一个办法。请。啊，赵兰，你我虽早早定亲，父王也期许我早日成婚。但念及你我二人化形未久，便未操之过急。不想你今日居然主动提出，还让帝尊设宴证婚。与我当真是心有灵犀。你既有此心，我必不相负，我定会给你一场盛大的婚礼。众仙家，今日之宴乃龙族联姻。东海龙王之子敖轩，南海龙王公主昭兰。1000年之前来到天界修习，今有大成，
已化为人形，现在也该回龙宫开枝散叶，延续香火了。今日吾赐二人大婚，众仙共庆。多谢帝尊美意，龙族不胜荣耀。昭兰多谢帝尊厚爱，昭兰斗胆，想向帝尊求一份贺礼。昭兰，哎，天界从无婚娶之事，能够随喜赐礼，也是挺有意思的。你想要什么，说出来吧。昭兰听闻帝尊有一颗九转金丹，可提升灵力。昭兰方才化人，灵力不足，想求此物傍身。好，小小龙女时时心系修炼之事，无心甚慰。昭兰多谢帝尊恩赐。帝君，帝尊此前在瑶池设宴，未见帝君身影，为何突然光临此处？帝君这身装束，定是去魔界青云涅安流民了吧？这等苦差交给底下人去做就好，为何亲力亲为呢？魔族侵扰，姬主可有大碍？只是多了几道裂缝，我已带了天兵修复加固。只是这裂缝如此巨大，定是在仙魔大战之时，玄香以九尾蛇重击所致。不知是哪位仙子护住了机柱，便用仙法遮盖了原貌，这才未被发现。是邯郸灵力，燕丹。将此事通报出去，调查一下这是何仙所为，报与帝尊封赏。不必了。此人已不在天界，他对天界荣耀毫无兴趣，定然不愿将姓名留在天册之中。告诉天使官，此事这般记载：仙魔大战，魔族欲毁神庙基柱，无名仙子深明大义，舍命相护，虽不知其姓名，然天界众仙仰其大义，心怀感恩。愿他往后事事圆满，平安顺遂。
太好了，原形之貌褪去，你终于没事了。赵兰呢？下次不要再贸然行动了，你突下决定，害的是我和昭兰。你可知我们为了救你花了多少功夫？我全然不知。你们都做了些什么？这帝尊的贺礼一收，你与敖轩的婚事便再难转圜了。你想好了吗？这婚事是父王早早就定下的，反正早晚都得结，还不如借此机会要得此物，救雨墨哥哥一命。你为雨墨做了那么多，等他醒过来，见他一面再走吧。不了，我怕等他醒来，我就舍不得走了。昭兰，雨墨哥哥，雨墨哥哥，此处可不是虚花的好地方，你们尽快，我去前面看看。雨墨哥哥，你的伤好些了吗？谢谢。可是你怎么能不辞而别呢？我离家100年，是时候该回去啦。不可！你回去之后，一定会嫁给敖轩那个恶人的。你有没有问过自己的心啊？你看，我就知道你肯定没有。我记得你同我讲过，在有心事不决的时候，可以问问你那幻心灵啊。你可曾问过吗？那雨墨哥哥的心呢？我已经问过幻心灵了。幻心灵告诉我，一定要划破天界，去往凡界，不惜一切代价救回颜淡。那我也做好决定了。昭兰，雨墨哥哥，你听我说，想要下界，此刻是最好的时机。龙尊和敖轩他们刚从南天门离开，那边防守比平常松懈，天兵们难以顾及。可趁机打开天系，悄然下界，我协助你。可是昭兰，此事重大，我在此处替你们望风，绝不让此处的天兵打扰你们。说好了，你一定要找到颜淡，保他平安。你也要平安。又是雨墨。我说昭兰为何迟迟未跟上，竟是在与他私会。
他们要开天系，难道是想破戒私奔？绝不会让他们得逞。有龙族秘传之法反元术相佐，你有多大能耐？自己受着吧。雨墨哥哥，雨墨哥哥，雨墨哥哥，你受伤了。雨墨哥哥，雨墨哥哥，雨墨哥哥，你已经受伤了，我们不要再尝试了，我们回去想别的办法，还有其他法子可以打开天系的。雨墨哥哥，我们不要再尝试了，好不好啊？雨墨哥哥，你看，天系开了。我可以下界去找严旦了。好，雨墨哥哥，我祝你早日找到严旦。等你找到他的时候，一定要带他来南海看我。谢谢。快去吧。再见，雨墨哥哥。反元术从未有过此等威力，它究竟是何怪物？